然后就是当整个歌曲响起来之后，水雾喷出来的时候，然后演员站在那个呃置景当中，灯光、激光一出现的时候，就感觉浑然天成。就有嗯、呃，七夕其实是我们国家传统的节日。那么在这里呢，我也希望通过咱们 B 站的这个节目，祝七夕之际，所有的有情人都能够终成眷属。 八月十日二十点我在佳期如梦令二零二四哔哩哔哩仙侠夜等你哦跟我一起探索仙侠秘境吧愿染是与非怎料事与缘违心中的花枯萎时光它却不回但愿洗去浮华掸去一身尘灰再 你一壶清酒，话一世尘。三二一，走。